是严雪老师，今天又见面啦。严雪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怎么让声音变得开口贵，就是把声音变温柔啊，开口贵要把声音变得温柔一点点。那我相信很多人今天在唱歌当中会出现这种问题，比如说类似于这种情况。真大自我，身边只有一匹骆驼陪我。你们在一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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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一起。OK， 所以说你是不是觉得刚刚那种情况也属于开口跪呢？没错，那是跪着求您，拜托您别唱了吧，赶紧闭嘴了啊！但是呢，还有一种就是大家现在非常了解的，我想像薛之谦一样，我想像华晨宇一样，我想像那个张靓颖一样，我想像林俊杰一样，成为一张行走的 CD。那怎么样才能够做到这一点呢？当然是歌曲当中密不可分的技巧和基础的结合。歌唱当中基础有哪一些呢？首先6大基础，请看大屏幕。一个音准、节奏、气息、发声、共鸣以及咬字，这是歌唱当中任何一首歌都具备的。我不管你的声音到底，老师我的声音是有多难听，像我的声音很粗，对不对？我也可以唱你的酒馆对我打，我也可以唱成你的酒馆对我打了烊。所以说音色真的无关重要的，我们只要在本有的音色当中去加上我的音准、节奏、气息、发声、共鸣、咬字，这些基本点呢，也是在之前的教程当中有给大家出过的。然后呢，再去利用我们歌唱当中的技巧去做一个练习。什么叫技巧呢？比如说大家了解过的真假音，来薛之谦的《丑八怪》这首歌，一起来听一下。丑八怪呀呀，其实见多就不怪。真假音在歌曲当中呢，也是用的比较多的。其实这个地方我可以唱成丑八怪呀呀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声音很难听。但如果我加上一点点的一种弯曲的，类似于真假音的一个过渡点，形成旋律的一种扭曲度的感觉，丑八怪呀呀，爱能否别把灯打开，是不是比你直接靠你的嗓子去喊出去要好得多呢？所以想做到声音让别人立马就跪下来，你唱的太好听了，你再唱一首吧，那一定是歌曲的基础和技巧都要同步放上来，掌握了吗？好啦，今天的小教程呢就到这里结束啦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的话呢，可以在下面呢素质3连，有什么呢也可以跟我偷偷的私聊。那么呢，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